柳平安，你与我有恩，仙家重诺，我可以实现你一个愿望。柳平安这傻子真是走了狗屎运了，可不是嘛？伺候了林仙子5年，这傻小子怕是要跟着享福去了。是好来福，你我两情。哎呀，怎么能救一条狗呢？这不是亏大了？柳平安，你可知你在说什么5年光阴，1800多个日夜，我像个痴人。他练剑，我躬耕；他吐纳，我攒钱。所求不过一个渺茫的奢望，打动这位跌落凡尘的昆仑圣女，让她留下，做我的妻。可他眼里从来只有那个精彩绝艳的小师弟顾凌尘，一个剑诀，顾凌尘看一遍便行云流水，而我偷学10数次，不过是将未及的鼓励扬得更远些。师姐，你看，笨成这样，连让人生妒的资格都没有。柳平安，你无慧根，别白费力气。师姐何苦与凡人计较？凡人寿数不过弹指间，一世夫妻于仙途，不过须臾一瞬，何必扰你道心？两清了。师姐，尘缘已断，咱们速回昆仑复命。暴殄天物，暴殄天物啊！就是一条狗值几个钱，都少说2句。许什么愿是人家平安自己的事儿，你们在这嚼什么舌根？去，都散了。赵大娘，先别着急走，我想请你帮个忙。平安啊，找你婶子帮什么忙？你说吧，能帮不能帮的，婶子肯定都不帮你。谢谢婶子，你说啥？没事，你先说，让我先听听看。婶子，我想让你帮我再说个媳妇儿，要贤惠、安分，发达了也不会抛夫弃女的那种。快松手，借我10个胆子我也不敢啊！他成仙走了，再也不会回来了。不行，放过我吧！来福，为了你小子，我可是啥都没要啊。柳平安，你要媳妇儿不要，只要你开金口，我就给你送过来。媳妇儿？平安啊，我知道你在家，别躲着不出来，快开门！赵大娘，大清早的，您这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？我可没付你没钱。哟，我的傻平安，老婆子我是那贪财的人吗？你不是吗？嘿，瞧你说的，这么好的姑娘，我还能骗你不成？你瞅瞅。啊，这是什么？我眼花了吗？原来是错觉，真是吓我一跳。九儿见过夫君。夫君，这真是跟我说的媳妇儿？那还能有假？姑娘说了，就相中你柳平安是个老实人。行了，人我带到了，我家里还炖着大骨汤呢，先走一步。大娘，我还没给你茶钱呢。不吃茶，老婆子我做好事不留名。走了。奇怪，这赵大娘平时恨不得从来福的碗里找铜板，今天怎么连没钱都不要，跑得比兔子还快？这柳家村刚飞升了个林仙子，又来个仙女，我拿了人家银子，得赶紧走，万一天上的雷劈下来，可别连累了我。那个姑娘，我叫柳平安，家里就我一个人，父母早亡，没有外债。就是前几天上天了，肯定是不回来了，所以你放心，没有复婚的风险。前妻上天了，卢君这话倒是有趣的劲。我说的是实话，我会种地，力气大，还会进山打野味。你要是愿意留下来，粗活重活我一个人包了，我养你，绝不让你饿着，你看成不？九儿年方20，家中已无亲人，会些文墨，要是夫君不嫌弃，今晚我就住进来。不嫌弃，我咋会嫌弃你？九儿姑娘，外面日头晒，快进屋歇着。哎，来福这狗平日里最是怕生，连村长来他都要龇牙，今儿个怎么一见你这么亲近？大概是我和来福有缘吧。傻平安，你把我忘了，我却不会忘了你。这辈子我来守着你。九儿识字，以后我去镇上卖野味，就再也不用怕被万香楼掌柜骗。等赚了钱，我一定要给九儿买一根真正的银簪子，不能老让她带着木头簪子。九儿，你咋不睡觉，跑我这儿来了？夫君，你好香啊！九儿，平安，林仙子已登仙去，你有没有想过寻个知心人暖她？没有啊，
我有老黄，还有一院子的鸡鸭，我就是想找个人陪着我。你穿的太少了，冷吧？非礼勿视，非礼勿视！九儿，你别动，我给你盖被子。傻相公，你这算什么？新婚之夜，防媳妇儿像防贼一样。我这不是怕你冻着吗？明儿一大早，咱俩还得去镇上卖鸡蛋，去绸缎庄给你扯几尺红布呢。红布？要红布干啥？成亲得有红绸红布。咱虽然穷，但该有的规矩不能少。我得正正经经的给九儿你办个婚礼，不能让你委屈了。平安，我饿了。啊，饿了？你等着，我这就去给你做吃的。脏，九儿，你先回去，一会儿我就给你端过来。不想回屋吗？就想看你做。这是什么？好香。这是糖饼，可好吃了，快尝尝，小心烫。有些地方我煎焦了，你别嫌弃。拿走，我不许烟火气。好吃。相公，你的手艺真棒，我怎会嫌弃？相公，可以给我说说你以前的事儿吗？我不记得5岁之前的事。我从小父母双亡，靠败家饭长大。12岁捡到受伤的来福，14岁捡到昏迷的林莫喜。以前村长告诉我，家里有爹有娘还有我，那才算个家。那会儿我看着林莫心就想啊，我和他还有来福，我们3个是不是也是一家人？我柳平安终于有个家了，以后就不是我一个人。但是后来才知道，她是渡劫失败的仙界圣女，只在我这小院子休养5年。仙子，5年后要是你还在，能不能跟我过？我必返回仙界，届时自会报恩，其余莫作他想。3年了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林墨心笑。要不咱3就在柳家村安家？师姐，这个傻子想娶你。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就是太想有个家了。他这里有病，别理他。师姐，你这情节度的实在太敷衍了。师尊说过，天意难欺。那依你之见，该如何？不如与他假意成婚，瞒过天机，等你飞升再补偿他就是。掌柜，这是我攒了5年的铜板，你看能买多少红绸？我说平安啊，你这点钱扯出来的绸子可就够做一身衣服的，不如还差点的聊聊吧。我给我娘子做一身最好的就行，我就不穿了。多谢掌柜，多谢掌柜了。红暖心动，结束当铺。不许靠近这间屋子，更不许叫我娘子。心儿，林仙子，您背后这傻小子是您家什么人啊？不相干。星儿，今儿我卖鸡蛋赚了40文，路上瞧见一个浑身长烂疮的乞丐，太可怜，我就给了他20文。那是骗子，身上的疮也是用颜料画的啊？是骗子啊？那也是好事儿，说明他没真受那份罪。蠢货！为什么他们不骗别人，就光骗我？林墨心为什么对别人都还行，就光对我那么冷漠？你错了，他欺瞒天道，终被天道所弃。九儿，你呢？你的过往。我给你讲一个故事吧。从前有一只在青丘修炼了1000年的小狐狸，它兴冲冲地想去天上的昆仑圣景当神仙，可仙尊却说他前世红尘未了，业障太深。仙尊说他久违法力不可自用，须为凡人实现愿望，直到有人愿意渡他，方可成仙。他帮帝王求了长生，帮商贾求了富贵，愿望一个个被实现，狐狸的9条尾巴也一条条消失。没人许愿让狐狸成仙呢。
最后一个愿望，遇到个像你一样的傻小子。他说希望小狐狸你当神仙。那凡人替他挡了一道天雷，天雷不伤身，但是却把他的记忆封锁了起来，还有他的慧根。小狐狸成了仙，却不快乐，于是他舍了仙位道果，重回凡间。我和他一样，帮人实现愿望，换一颗甘愿被我吃掉的真心。九儿，我在呢，以后都陪着你。汤饼给你吃，别走。真是个笨蛋。夫君，你醒了，快来洗脸，早饭我已经温在锅里了。这都是你大清早干的，怎么不多睡一会儿？瞧你说的，我既然嫁过来了，总不能什么也不做吧？快洗，一会儿水凉了。哎呦喂，平安，你小子真是傻人有傻福，又娶了这么个俊媳妇儿。六叔，您就别拿我打趣了。傻小子，好好疼着，这才是过日子的好媳妇儿。平安，专心点儿，1两银子是10钱，1钱是10文。以后去集市，再别被人拿假秤把你骗了。九儿，你离得太近了，我脑子里全是江湖。少来这套，记住没？我考考你。行，你考。3斤鸡蛋2文钱1斤，一共是多少文5文。真笨，3、2之6是6文。罚你把自己的名字写10遍，写不完不准吃饭。行，我这就写，只要有汤饼，写100遍都成。九儿，以后粗活我来就行。不累，想不想去集市转转？谁敢欺负你，我吃了他们。不了，那就去扯布，给你做新衣。姑娘仙乡何处？可曾婚配？有主了，柳平安家的。哇，这料子摸起来好舒服啊！姑娘好眼光，这可是本店最好的云锦，成亲用最是喜庆。不过这价格嘛，要10两银子。九儿，太贵了。掌柜的，包起来。平安，你这辈子只娶1次，2次媳妇，我只嫁1次，你值得最好的。好，我听娘子的。走，再买2壶好酒，咱们成亲的时候用。平安，开心吗？你还想要什么？就算你想要天上的月亮，我也能给你摘下来。这很好了，不要别的了。这点算什么？荣华富贵，官居1品，就算你想做皇帝，娘子真厉害。那如果有一天，我想要把你的心掏出来吃掉呢？你给不给？给啊！心掏出来，你可就死了。我知道，可这辈子除了我爹娘，就只有九儿待我这么好。我这条命，你要是想要，拿去便是，我不心疼。你这傻子，这么好骗，真让人不忍心了。师姐，这是我刚在北海为你寻来的万年冰莲，最能稳固你的剑体。拿走，不需要。师姐，你下界归来后怎么对我如此冷淡？莫不是你还念着那个傻？滚！怎么会？情节已经安稳度过，为何觉得距离大道越来越远？刘平安，我真的是对的吗？那傻子送他的红绸，林莫邪，你竟然针对那刘乙动了情！哼，师姐倒是一往情深，只可惜你在这儿想着他，夏姐那傻子，如今可正忙着拜堂娶新媳妇呢。你说什么？柳平安要成婚了，柳平安要成婚了。
他成婚与我何干？我与他早已两清。两清？那就算了。那傻子遇人不淑，这次娶的可是个狐狸精，9条尾巴那种。只怕那傻子到最后被狐狸精骗得剜心掏肺，最后连点渣都不剩。妖狐，剜心。喝点吧，我在里面放了几颗黄糖，娘亲说吃甜的东西就不痛了。心儿，以后咱们永远不要分开，好不好？原来我早就喜欢上他了。什么无上大道，不过是我一直在自欺欺人罢了。师姐，不去救他吗？那傻子说不定只是为了气你我不能看着他死，师尊一定有办法。师尊，弟子求师尊指点迷津。师尊，师尊，您在哪儿？弟子到底该怎么办？师姐，师尊早已云游世外，这世上现在只有你能救柳平安了。我该怎么做？那妖狐已经迷了他的心智，你现在下凡去，直接一剑杀了那狐狸精。只要妖狐死了，柳平安就安全了。快去，再晚他连命都没了。杀妖狐，救他。去吧，我的好师姐。等你亲手杀了那只狐狸精，柳平安这辈子都绝对不会再容得下你。到时候，你除了回到我身边，还能去哪儿？新郎官，新娘子快来喽！吉时到，迎新哇！哎，你瞧瞧，这身段，这仪态，傻平安到底又从哪儿捡来的仙女？我怎么就……平安成家了，他爹娘闭眼了。新郎新娘。柳平安，你当真要娶一个妖孽？柳平安，你当真要娶一个妖孽？他在骗你，所有温情皆是蛊惑人心的妖术。看清了，9尾妖狐最先魅惑，以人心为食。他对你百般好，只为最后剜出你的心肝。他是我妻，你要杀他就先杀我！执迷不悟，那些绫罗美食皆是幻术。他如今现出原形，妖力尽失，已是废人。你还要这废物作甚？平安，别急，不疼。废物，林墨心，在你眼中，我柳平安不过是贪慕你仙姿想攀高枝的蠢货，你又认定我贪图妖法变出的柴米油盐，贪恋这身皮囊。你口中的天道大义我不懂，我只认他为妻。若我自断仙途，重入凡尘，再做你一世妻子，你可愿回头？你可愿回头？不愿。为何？因为他不嫌我笨，他愿意陪着我。就因为这个，就因为他不嫌你笨。对，就因为这个，在你们眼里，我柳平安是傻子，是可以随便打发的因果。但在九儿眼里，我是他的夫君。林仙子，要么你就现在将我夫妻2人杀了，要么就带着你的仙剑滚出我的院子。平安，对不起，我骗了你。傻九儿，不管你是人是狐，你都是我柳平安拜过天地的娘子。等明儿我砍2棵树，把这院门给咱重新装上。
九儿，我不是说了吗？这院子我来扫，瞧瞧你这手都磨红了。没事的，夫君，我来就好。哎呀，你就坐在板子上好生歇息吧。你这傻子，没想到还挺会心疼人呢。反正你不能累着。等会儿我去镇上卖鸡蛋，赚了钱带你去吃万香楼旁边的红糍包，可甜了。我听夫君的。来福，今天把家看好。哟，这不是新姑爷柳平安吗？王哥，你说这狐狸精跟凡人成亲，晚上是不是连被子都省了？那尾巴摸起来是不是比绸缎还滑溜？滚！虎气不小嘛！我说，滚！装什么装？就你那点体系！我夫君仁厚，不与你计较。若阁下不识数，我苏九儿也略通拳脚。找死！上，给我废了他！老子砸烂你这狗头！平安，别打我夫君了。待本君恢复法力，定将他的心肝掏个干净。平安，对不起，本想着为你出头，最后还赔了一筐鸡蛋。没事的，九儿，一筐鸡蛋而已，有你在身边我就知足了。那王麻子打赢了又如何？身边没个知冷知热的人护着，真可怜。好孩子，等我们回家呢。九儿，我是不是病了？心怎么跳得厉害？傻子，我也是，我定是被打坏了。平安，我没吃糖饼，可这里好甜啊！挨千刀的柳平安，别让老子再碰见你！我好难受。再忍忍，药效马上就好。今儿个你在集市上可真威风。那当然，我当年在天上那也是威震一方的妖君，要不是如今法力被封，就那几个地痞，我吹口气都能让他在天上飞个3天3夜。是，九儿最厉害了。笨蛋平安，这么大的雨，谁会大半夜跑来？你的林墨心，他怎么来了？这鸡蛋，他替我出头了。多谢，不必了。平安，你林墨心，无论你做什么，我不会离开九儿。他骗你，柳平安，我并非要你抛弃他，你是我命中劫数。你身上的赤子之心令我悟到，我要报恩，与你共度此生。平安，我也能照料你，只会比他更好。林墨心，你我之间本就不该有这些牵扯，不想做笨蛋，我也想如顾凌尘那样聪明潇洒。你曾问我为何只骗你，我想明白了，世上有仙有凡，有聪明人，自然也有笨蛋。苏九儿待我好，我便甘愿做那笨蛋，甘愿被他骗。对不起，我当初不该那般对你。无妨，你救了来福一命，你我早已互不相欠。以前他也是这般待我的，我练剑伤了经脉，他便在雨里跪求郎中，笨拙地熬好红豆粥，吹凉了喂到我嘴边。可那时我只觉得他碍眼，从前不在意的，
居然如此温暖。林墨心，你真是疯了，竟然真的想要跟这凡人成婚。师姐，你堂堂昆仑圣女，在这破地方当赤脚大夫，搁这普度众生呢？顾师弟，师尊说的红尘炼心，我如今才懂了些许。你要是没事，就回昆仑去吧。冥顽不灵，为了个傻子，你连大好前程都不要了。师姐，你看着吧，那傻子和狐妖绝不会有什么好下场。无所谓，我会出手。一拜天地，刘哥哥，快拜堂了！就是，7个。二拜高堂。吃人嘴短，拿人手软。5年前，你给了老头子20文买饼，今儿个老头子听闻你大婚，特来连本带利的还了。老先生，快请坐。今天你可要多吃点啊！师尊，傻小子，因果循环，报应不爽。你当年舍了性命救的那只小狐狸，如今可便宜你了。往后的路自己走好喽。这柳平安家风水肯定有问题。这都见过几次神仙了，以后谁还去庙里上香啊？这老人家走得可真快。九儿，咱们继续拜。听夫君的。平安，大婚的日子，瞧你这满头的汗。我这不是高兴吗？九儿，你今天真好看，比我见过的所有画都要好看。就你会说话。哎，刚才在喜堂上，你真的不记得那个老人家是谁了？不记得了，就觉得挺眼熟的，好像在哪儿见过。你为了我当了这么久的傻子，如今因果已了，你也该想起来了。一筐柴能换2个铜板，明天就不用去村长爷爷家蹭饭。小平安，今天去我家喝骨头汤啊？不用了，柳叔、大山叔，村长爷爷昨天就叫我去他家了。可怜啊，这么小一个人，这怎么活呀？我不是。柳平安，咱们去河里摸鱼儿走，俺娘给俺做了账。不是和你说了吗？以后少和他来往。好的妈，我不跟他玩了。我没有克死爹娘。平安，以后要是难过了，就吃一颗糖，舔一舔，就当阿娘还在身边，就不痛了。娘亲，我好想你。谁在那儿？出来！吓死我了！不行，得赶紧回去，要是离世了又要生病。小狐狸，你要是能听到，醒来可不要咬我啊！我害怕你被雨灵生病了。
雨下的这么大，还没捡柴呢，到时候柴湿了没人要，又得饿肚子了。糖可甜了，吃了就不痛了，你快好起来吧。凡人，是你救了我，你可有什么心愿？本仙人都能帮你实现。你会说话？我是修行千年的仙狐，只差这一难便可飞升。快说，你想要什么？我想要我爹妈活过来，我让他们一直陪着我，永远不要分开。生死有命，地府的魂魄我可抢不回来。不过我可以给你无尽的财富，长命百岁，200岁也行，或者天下第一的武功，你快选一个。天劫要来了，快说啊！只要你对我说出你的愿望，我有了因果功德，就能当神仙避开这雷了。快呀！我希望小狐狸你当神仙！我希望小狐狸你当神仙！一定要撑住！好了，伤口都不疼了，谢谢你，我终于可以当神仙啦！你要走了吗？等我当了神仙，还会下来找你的，等着我。小狐狸，别过来！这是我的成仙劫，凡人承受不住的。给我太厉害了！加油，小狐狸！还是差一步啊，我不甘心。你别当神仙了，不许许愿了！你快让天老爷别逼你了，我们以后一起做朋友，我给你吃糖。我不成仙，宁愿死，我不要再东躲西藏。别过来，你会死的！来吧。我没死，我成仙了。小孩，你看到了吗？我成仙了！我。是你，是你替我挡了天劫，放开我，我不要成仙了。小孩，你
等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平安，你在哪儿？平安！平安，你咋了？原来我当年救的是你啊，咱们还真是有缘。傻平安，你终于想起来了，为了我，你当了这么久的傻子，都怪我。要是没有当年的那一雷，我今天上哪儿找这么漂亮的媳妇儿去？油嘴滑舌。那你老实交代，现在脑子灵光了，以后会不会嫌弃我啊？嫌弃？我只后悔怎么没早点把你想起来，让你找了我这么久。不管你变成什么样，你可曾都害过人？平安这是秋后算账，九尾狐嘛最爱吃人心。可我刚化形就被师尊揪去管教，哪来得及作恶？后来下凡寻你，没几日便被那煞星非说我蠢，既已成仙，为何自堕凡尘？那我以后老了死了，你怎么办？早想好了，等你100岁变成个皱巴巴的小老头子，我就把你的心一口吃掉。那时我就是天上地下最厉害的仙狐大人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。那你终究还是不成仙了。不成了，你在之处便是我的无上仙境。林墨心，你当真是修仙把脑子修坏了？天天跟那些低贱的凡人打交道，还要守着那个连数都数不明白的傻子，昆仑仙境几万年的脸都让你给丢尽了。顾师弟这是有心事啊，可别让巡逻队的看到，要不然给你下个月的俸禄也罚没了。哈哈，陆师兄真是说笑了，我这还不是为了林师姐的事儿心烦吗？顾师弟，林师妹还没有回来吗？大师兄，是师弟失态了，一想到林师姐自甘堕落，我这心里就……唉。世间10万万8千字，唯有情字最伤人。不过林师妹既然自断仙途，那是她自己的命数。相比之下，我如今更头疼的是自身的化身雷劫。师兄寿元将尽，若这次雷劫再过不去，只怕就要落得个冰劫转世，从头再来的下场了。顾师弟，看破不说破，我们还是好同门。修仙界内检的这么厉害，若我冰劫转世，鬼知道下一世能不能投胎到仙门？万一投到猪圈里，岂不成了天大的笑话？师兄莫慌，师弟这儿有一门偏方，能保师兄100%度过雷劫，甚至连一根头发丝都不会被劈脚。此话当真？好师弟可别跟我开玩笑，这可是保命的事。什么药引？速速道来！你知道当年那狐妖怎么过的雷劫吗？当时那妖狐差点就灰飞烟灭了，可偏偏有个凡人傻子用肉身替他挡下了9重天劫的最后一击，他才能安稳度过的。凡人肉身能封印9重天雷，这怎么可能？哪怕是我这样的化神修士，挨上一下的肉身崩溃。除非那个凡人拥有赤子之心，剜出他的心，配上9转9阳灵，就能规避雷劫。这消息保真吗？师兄放心，师弟还能骗你不成？真是天助我也！但是不说林师妹了，就算是那只死狐狸，咱俩也拿他没招啊！大师兄，你现在胆子怎么这么小？林墨心现在的所作所为，在宗门长老眼里跟叛徒有什么区别？咱们以掌刑殿追捕青丘余孽9尾狐的名义请下掌刑令牌，林墨心若是敢拦，那就是勾结妖族同罪，当场镇压。至于那个傻子，在混战中被妖狐狂性大发反噬杀死，不是很合理的意外吗？好一个妖狐反噬！师弟，此计甚妙，我们这就回掌刑殿请令牌，咱们下凡捉妖。柳平安、苏九儿，本仙君这次要让你们知道，什么叫神仙要你死，你不得不死！天人五帅，天道之法，当真避不过去吗？平安，你醒了。今天是成亲后第一次去学堂，我想打扮得漂漂亮亮的，怎么样，好看吗？好看，我媳妇咋样都好看，就是这粉涂的有点厚了，我要是亲上一口，怕是得吃一嘴的红土面子。那你就别亲我了。走，洗一洗，我跟你一起去。
平安，让我来吧。小心，没砸着脚吧？平安，我没用。我以前在天上呼风唤雨的，可现在连一桶水都提不起来。我以后不能陪你一辈子了。九儿，我会想办法的，要我还有一口气。傻子，你这个天字第一号的大傻子！妖族强行化凡的天人五帅，已经到这般地步了吗？肉身消散，那是无药可医的死局。曾经我辜负过平安，虽他与我再无瓜葛，但我还是不忍见他眼睁睁看那狐狸消散。九儿，趁热喝。林墨心，你来做什么？柳平安，我今天来找的不是你，是苏姑娘。林大夫，九儿这病，凡间的草药怕是治不好。凡间的药不行，那仙门的神丹呢？这是昆仑保命圣药九转渡厄丹，你服下此丹，药力可强行锁住你的五脏六腑，保你身体不再消散，30年无忧。30年，如果有了它，九儿就能安稳的多活30年。林大夫的好意，九儿心领了，但这药我不能收，也收不起。为什么收不起？苏九儿，再过几个月你整个人都会消失的，你就不想陪着他吗？我自然做梦都想陪着平安，可我今儿个若是收了你这颗仙丹，那便是我和平安欠了昆仑天大的债。天道的账迟早要还，今天收了仙丹，明天昆仑的债要平安拿什么去还？拿他这条命？仙家的东西，我们凡人要不起。我真的没有算计你们，我只是不想看着他痛苦。这药是我送他的，跟昆仑没有关系。林仙子，你好意我们心领了，但是既然九儿不愿意，就算了吧。我知道了。差点就让林墨心坏了好事。好一个天人五帅，连老天都站在我这边。顾师弟，那狐狸已经废了，以你我的修为，要捏死那2个人，不过动动手指，何须大费周章？还跑去收买什么地痞，在井里下毒。若是恒生枝节被林墨星发现，岂不是更麻烦？大师兄，这你就不懂了。柳平安身上那颗可是百世难寻的赤子之心。那又如何？赤子之心是受天道庇护的功德之体。我们若直接杀他，天道反噬当场就会降下化神雷劫，把你我劈成飞灰。哪怕是掌教也保不住我们。但如果是凡人自相残杀，把柳平安弄死，这叫凡人相残。到时候柳平安命丧凡人手，我们却收拾万幸。因果算在村民头上，雷劫就劈不到我们。我已经蛊惑了一个凡人了，他应该一会儿就来。妙啊，此计甚妙。顾师弟，你可真是个畜生，哦不，是天才啊！彼此。蠢货，难怪快死了才援应。仙师，我来了。只要你听话，本君不仅能治好你的手，还能让你永享富贵。仙师请讲，仙师请讲。今夜子时，把里面的毒水倒进村头的井水里。明天带人散播消息，就说那狐妖为了报复，在水里下了蛊毒。仙师，这井水全村人都要吃，万一吃死了，此乃五毒散，死不了人。事成之后，本君会给你解药，但你若办砸了，本君现在就把你给宰了。小人一定办妥。傻平安，哭什么？我真的不疼，快去睡吧。明天我还想吃你做的糖饼呢。做，我天天给你做。
你什么时候吃都可以。九儿，我不在乎什么债，只要能让你活着，哪怕是拿我的命去还，我也感觉值。我想去找林姑娘给你求那颗仙丹。傻瓜，要是你死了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别去找她，我不想再欠她的。睡吧，我亲爱的宝贝。这是五毒散，是昆仑的人。林大夫，我们这病还有救吗？这是不是什么传染病啊？这不是病，是毒。你们全都中毒了。这五毒散虽死不了人，但是却会让人身体溃烂，生不如死。什么？这是神下的毒！大家伙听我说啊，昨儿傍晚我去水井挑水，亲眼瞧见柳平安家那个狐狸精在井旁边鬼鬼祟祟的，一定是他记恨我在集市上和傻平安冲突，给全村人下了毒，要害死咱们全村啊！我说那傻子怎么娶了个仙女，原来是一狼入室！烧死他！烧死那狐狸精！拿他的狐狸血给咱们做解药！这孽啊！走，找平安算账去！王麻子，你带人砸我家的门，想干啥？柳平安，你少揣着明白装糊涂！你那狐狸精媳妇在水里下毒，妄想祸害全村，赶紧把妖女交出来，让大家伙烧死她，不然连你这叛徒一块打死！放屁！九儿每天教书，谁说毒是九儿下的？我亲眼看到的，瞧瞧大家身上的毒疮。平安啊，别再犯糊涂了，那可是妖怪啊！你今天不把他交出来，你就是柳家村的千古罪人！罪人不是九儿做的事，为什么要让他认罪？今儿个谁也别想进我这扇门！柳平安，别怕他，他就是一个凡人傻子！上啊，弄死那个狐狸精！神仙老爷显灵啊！天爷啊，不要怪罪！苏九儿，你这孽障，本是九尾天狐，却私自下凡，魅惑凡人，触犯天规。今日本座奉昆仑掌刑殿之命，特来捉拿你回昆仑受审。柳平安，你这蠢笨凡人，包庇妖下毒，残害百姓，罪大恶极！识相的滚开，否则天雷之下，让你灰飞烟灭！不可能！你们口口声声说是神仙，为什么要把脏水泼在九儿身上？你们在天上看着，难道看不见是谁下的毒吗？大师兄，这傻子被妖狐彻底迷了心智，多说无益，速速结阵，将妖狐斩杀，以正天规。你带人把柳平安按住，莫要让他妨碍我等斩妖。待我们杀死这妖狐，你就将那傻子杀了，我要让他亲眼看着那狐妖死。那就是能避雷的赤子之心，马上就是我的了。天兵听令，挟天网，捉拿妖狐，若有阻挡者，格杀勿论。九儿，别怕，我在呢。有我在，今天谁也别想动他们。林墨心，你疯了不成？竟敢对我同门出手，你可知背叛宗门是何下场？大师兄，你口口声声为了天规，可你身上那股味道，当真以为我闻不出来吗？
那毒就是你派人下的吧？什么？下毒的是神仙？放肆！林墨心，心魔未除，竟然自甘堕落与妖魔为伍！你当我不知道？你不过是为了柳平安的赤子之心躲避雷劫罢了。胡说八道，执迷不悟，携金层附魔阵，给我围剿叛徒！今天我就是要带他俩走，谁都拦不住我！林墨心，今日之事与你无关，别管我们，快走！柳平安，我欠你了！林墨心，你疯了！你居然随单自爆！给我死！星儿，总有一天你会找到属于你自己的无上大道。师姐，你的命我就笑纳了。墨心！让他！林姑娘，林仙子，你睁开眼瞧瞧我，你不是成仙了吗？你为什么要管我们两个呀？你回你的天上去啊！平安，5年前是我蒙了心，这就当是我的赎罪好不好？刚才碎了金丹，我才明白，这世上最珍贵的不是大道，而是你当年递给我的糖饼。平安，对不起，是我太自私。苏姑娘，如果能逃，你们一定要好好活下去。我把丹药放在衣炉里了。林墨心，真是一出好戏啊！林墨心，你为什么宁可自爆大道，也要护着这个傻子？本仙君到底哪里比不上他？不过没关系，你们马上都要死了。大师兄，动手吧！顾师弟，别废话了，速速让那王麻子动手，免得夜长梦多。动手！平安，小心！弟子陆清风拜见掌教至尊，不知尊驾降临，有失远迎。池儿，心魔已破，老道收回他的残魂，带回昆仑重修，也算全了他的因果。老神仙，求你救救九儿！这毒不是他下的，虽然他是妖，可他从没害过人。老道自然知晓。陆清风、顾凌尘，你二人可知罪？师尊，九尾狐妖背弃仙位，魅惑凡人，本就不容于天规。林师妹被狐妖蛊惑，自暴阻挡，弟子等人出手是为了昆仑清誉啊！勾结妖女下毒害了村民，还有妖术断了弟子的手臂，求师尊替弟子做主，杀了这对狗男女！你们真当老道这么多年只是在人间讨饭儿？把毒水倒进井里，就说是那狐妖下的毒。
王麻子，你这丧尽天良的狗杂种，是你害了全村人！我不是故意的，是神仙老爷逼我的，是他们让我做的。平安，是我们糊涂啊！我们信了王麻子的鬼话，差点害死了苏姑娘，我们该死啊！李大娘，你们起来吧，我不怪你们，你们只是被蛊惑了。师尊，弟子修行400年不易，求师尊饶弟子这一次吧。弟子只是一时糊涂啊！陆清风，你为了躲避天劫，竟敢谋害这么多人的性命，你这心性与魔道合一。今日，本座废去你一身修为，贬为凡人，罚你入思过崖，面壁终生。我的元婴，我的修为！师尊，饶过弟子！师尊，这一切都是大师兄指使我做的。弟子是顾家的独苗，我爷爷为昆仑流过血，他为昆仑卖过命。顾凌尘，你个白眼狼，主意是你出的，药是你放的，林师妹也是你偷袭刺死的，你竟然将脏水圈在我身上，你真是个畜生啊！顾凌尘，你修的是仙，却行魔道之事，同门相残，毒害凡尘。你大师兄说的没错，你真是个畜生！师尊饶命啊！平安，莫心最后关头碎大刀护你，也算结了这因果。平安，多谢你那5年的照顾，那是我这辈子度过最安心的日子。大婚那天，你送我的红绸，我一直收着。祝你跟苏姑娘长长久久，平平安安。去吧，忘情重修，往后莫要再入红尘。九儿，九儿，老神仙，救救九儿吧！你把我的心挖了吧，用我心换我夫人一条命啊！苏九儿，你本是青丘九尾天狐，若随老道回昆仑，剥离情丝，老道可保你重登仙位，1000年之后必成正果。至于柳平安，他之前为你承受天雷，如今寿数将尽，老道会送他入6道轮回，保他投胎个好人家，时世荣华富贵，无病无灾，此为上策。谢仙尊好意，九儿哪怕死也不愿忘记平安。若如此，你去生生剥离体内仅剩的天狐妖骨，以你1000年的修为与生机，去修补柳平被劫雷彻底崩毁的肉身。如此一来，你将需重修化形之身，这次需要多少年，那就不可得知了。而且，剥骨之痛抽筋扒皮，你可要想清楚了。别，不要剥骨！九儿，你听老神仙的话，你会听着当神仙去。我本就是个种地的泥腿子，我爹娘早就走了，我死了正好去见他们。你去天上过好日子，我求你了，你别管我了。傻子，你又在说傻话了。天上有啥好的？天上可没有你柳平安给我煎的糖饼。我要是没了你，活上个1000年10000年，当个画地为牢的神仙有什么意思？平安，我不要当神仙，我只想当你的妻，哪怕只有几十年，我也认。老神仙，求求你，你把我的心挖了吧！我不要投胎，我也不要时世荣华，我给你磕头了。仙尊，九儿选第2条路，求仙尊动手吧。九儿。
儿，老神仙，你住手啊！平安，我不疼，我真的不疼。起。喝下。九儿，九儿，没事吧？我在呢。平安，你轻点儿，你是不是想换一个媳妇儿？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平安啊，这瓦片儿我们都给上了最好的釉瓦，保管30年不漏一滴雨。哈哈哈，要是漏一滴，你来把你李叔家拆喽。李叔，辛苦大家伙了。等会儿歇了工，都在我家吃晚饭，我打了好酒。哎，好嘞。那个九儿姑娘，前儿个我们鬼迷心窍，听了王麻子的撺掇，你可别往心里去。这鸡最补身子了，你跟平安补补。大娘，快别这么说，事情都过去了，往后抬头不见低头见。这鸡我收下了，多谢大娘。那就好，那就好，以后有啥事情就来找大娘，大娘一定帮忙。九儿，手还冷不冷？管家还沉不沉？你当我是4、5岁的老太太？不冷。瞧你满脸的灰，像个偷袈裟的，赶紧去洗一洗。 40、50岁怎么能算老太太呢？只要我夫人不嫌弃就成。走，今天新房落成，我给你炖鸡汤、煎糖饼。九儿，你怎么又靠在哪儿啊？也不嫌脏。就想看着你，不脏，就想平安。我现在什么法术都不会了，连水桶都提不起来。你真的不后悔娶了我？九儿，你记着，我这辈子最不后悔的事儿就是娶你。今天我听村长说了一个词，天生一对，咱俩就是天生一对。哼，算你识相。你要是嫌弃我，我就一辈子不给我吃糖饼。你个傻瓜！九儿，我把这桃树种在院子正中央，等过几年这树长大了，咱们就天天有桃子吃了。你当咱们是猴子，还天天吃桃子？那就再种点别的，桃子、杏子、李子全部都种上，以后吃个够。不着急，我们还有一辈子呢。保佑我家平安，平平安安，岁岁平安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苏先生，苏先生，平安叔叔又来了。平安，孩子们在上课呢，你今儿怎么又跑来了？今儿个降温，早上风大，我给你熬了姜丝红糖水，用棉布包了好几层呢，趁热赶紧喝了。你那手一到阴天就疼，不热敷着可不行。柳大叔又来给苏先生送汤喽，羞脸。瞧你，让孩子们看笑话，快回去做工吧。怕啥？我疼自己媳妇儿，天经地义。九儿，明儿个我去镇上干完木工活，顺便去绸缎庄扯几尺最好的大红绸子，咱把当年那身红甲衣重新做一身。等咱再老些，咱就在这大瓦房里再拜一次天地，
成不？成，都听你的。平安，师尊当年说，待我遇上一颗想吃却终究不忍下口的真心时，方是真正得到。平安，你说我现在算不算得到了？管你得没得到，都是我柳平安的妻子，这辈子是，下辈子也是。九儿，我等着你，下辈子我还……平安，慢些走。平安，我等你。我要去奈何桥头等，去人间烟火里寻。要是有人问我，这姑娘等谁呢？到时候我便答，柳平安家的姑娘，自然是在等柳平安。